大家好，我是 B 翔。那这一个范例呢，跟大家讲解一下怎么用简单的在 3D Max 里面呢，怎么用简单的 expression 来辅助我们的动画。那我这里呢有一个飞机呢，它现在是处于这种飞行 idle 状态，那可能会有某种的循环。当我们遇到呢动画呢有这种某种循环的时候呢。除了可以用关键影格的方式下去下之外，我们还可以用 expression 的方式去做。那好处是以后修改的话，有时候速度会更快。因为下关键影格以后要改，还要去调那个关键影格。那如果是 expression，只要把数字改掉就可以了。那 我们先看一下呢，现在我做的这一个是关键影格做的。那它的动画呢，事实上只有两个，一个是沿着 Z 轴上下，那另外一个呢是绕着那个 Y 轴旋转，绕着 Y 轴旋转，那这两个符合做起来呢，就会像一个飞机呢，它在停止状态的时候，这样子不停的一个巡回状态，那它的曲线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运动曲线的话，如果我们先看一下上下的移动曲线，就是沿着那个 Z 轴移动的曲线的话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曲线，沿着 Z 轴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呢，它是一个循环，无限循环，好像那种波浪。好，那如果是沿着 Y 的旋转的话，一样也是一个波浪，是一个波浪。好，那遇到像这种状况呢，它有一个某种规则性的时候，事实上我们就很适合拿来用 expression 来做。这样的一个动画，好，那我这个是关键影格，好，那旁边这里呢，我有一模一样的，好，那这一台我还没有做任何的动画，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我们就来试试看，好，怎么样用改成用 expression 而不要写用 keyframe 的方式，来做一样的这样子的一个动画，好，那我刚刚这一个动画呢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数字呢，y 是从，等一下，我的 y 是从多少到多少？好像是正十跟负十之间呐。好，就是往上呢移动，往上移动10，然后往下移动到负十的地方。好，正十、负十、正十、负十，那这样来回循环，好，变成一个循环。好，所以我们大概可以看一下它那个曲线呢是变成是这样子。好，从正十，好，那到最低点，好，这个是负十。好，正十，然后负十，负十再正十，好，就是这样子循环。那如果是旋转的话呢？看一下我们的 Y 轴旋转，好，它是从这边开始，它的上下点刚好跟我这边，你看它的那个上下点的位置刚好跟那个上下跟旋转刚好是错开的哈，最高点、最低点两个是错位的哈，然后两个要错开，看起来才会比较漂亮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等一下呢，怎么样用 expression 来写另外这一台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那么我们先从 Z 轴上下，好，从正十到负十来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把那个曲线先把它打开来。好，因为我们现在只要绕那个，只要沿着那个 Z 轴，不好意思，Z 轴的上下呢做移动就可以了。好，那 Z 轴的上下呢，我们是从正十到负十，好，所以我们现在 Z 轴这一条轨道呢，我们就不要再使用关键影格的方式，好，所以我们在这一个 Z 轴身上呢按右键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改掉，Assign Controller，好，我们把 Controller 呢改成是 Float Expression，好，利用 Expression 的方式来做。好，那这个 expression 呢会变成是这个样子。好，我先把这个轨迹拿到旁边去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现在呢这一台飞机呢就会被数字所取代。假设说我现在这边呢改成是零，好，执行，那现在它就会到零的位置。那如果这边呢改成是十，好，执行，好，那就会到十的位置。所以我在这个 expression 里面呢，我要写出一个随着时间的更改，它会从十变负十，好，负十又变十的一个状态。那大家还如果说那个波浪曲线大家还记得的话，那个就是我们数学上讲的正弦波或余弦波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正弦波或余弦波呢，其实我们只要把它想，
就是用那个数学上的 sin 或 cos 来带都可以，好，反正 sin 或 cos 所带出来的数字不是正一就是负一。好，那我们这里呢，3D Max 里面呢，它这里面有几个哈 ，T 大 T 是 tick， 好 ，S seconds 啊是秒数，那我自己比较习惯用 F frame， 好，用这一个，好，那 frame 就是每一个 frame， 当它跑几格，这个 F 就等于是多少，好，所以它就会变成是一个变数。如果我把这里写一个大的 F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一执行呢，你看这一只飞机呢，它就会1234567哈，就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哈，因为当我等于60的时候呢，它这里就等于60，好，那它的 z 轴就等于60，那回到0的时候呢 ，z 就等于0，好，那这个很简单啊，所以如果说我们今天呢，这里把它前面挂上一个 sin f。那这个数字呢，一定会是一跟零之间，负一跟一之间，好，不断的跑来跑去。那我们只要在这后面呢，我们再乘上一个，我们要的十，其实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它就会在十跟负十之间，好，只是现在速度很慢。哦，速度很慢的原因在于说，这里比较 3ds max 比较特别的地方在于说，数学上的 sin 或 cos 呢里面所带的数字是弧度，可是 3ds max 里面比较特别，它带的是角度，所以数字很显然有点只用 f 不太够，你要给它乘上某个倍数啦哈。假设我现在乘上6好了，那这样子速度会变快。好，那我们再执行一次，我们再看一下，好，它会在比较快的时间呢，在正十跟负十之间，好，做循环，好，会变成这个样子，好，好，那如果说呢，你的速度要更快，这里只要改成20，执行，好，那好，它就会变成上下，好像变成我 play 的话，它会变成在震动，好，20还不算太快了，好，应该还可以。那如果振幅要大一点的话，就是改后面这个数字，比如说改20，好，执行，好，你看。那它上下的弧度就会变20，好好，那我这边呢稍微改10就好了，这边慢一点。好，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先做到它在20跟负20之间呢，好，做一个巡回的动作。好，那这样子就很简单。好，